今天给大家分解一下类弦步。类弦步一般由6个动作完成，但是只占3拍。第一个动作，我们先出右脚，在180度转，左脚在前，再出右脚，再转180度回来，左脚在前，再出一个右脚，然后再右脚缩回，完成。我们再慢动作演示一遍，出右脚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。好，接下来我们跟音乐跳一下。